欢迎收看食藏地理。今天呢，再次走进大自然。都说生如蝼蚁，但是千万不要小看蚂蚁的攻击力。下面就让我们走进大自然，看看蚂蚁的战斗力到底如何了。首先呢，是蚂蚁攻击蛇，这是南美的恐怖行军蚁，和普通的蚂蚁不同，根本不会筑巢，从一出生就在不断的移动，发现猎物，吃掉猎物，所以它们很快就能将一条毒蛇杀死消灭。这里用的呢是人海战术，但是论个，其实蚂蚁战斗力也不弱。红蚂蚁呢是肉食性或捕食性蚂蚁，几只红蚂蚁就能将入侵者分食干净，而蚂蚁将这些猎物杀死后，就会一起将其抬走搬运。比如这只大蜈蚣就是蚂蚁杀死后搬运的，所以看到蚂蚁在搬运尸体时，一定要想到这些猎物都是它们迅速杀死的。最后再让我们来看看一只蚂蚁和一只蜜蜂的单打独斗。蚂蚁和蜜蜂缠斗在一起，互不相让，最后还是蚂蚁取得了最终胜利。所以说千万不要小看蚂蚁所存在的惊人威力了。